我今天讲的题目是卵子冷冻和性别选择。这个呢是一个非常新型的领域，可能有很多人不了解。但是呢，很多人当了解的时候呢，时间已经过去了。所以说很多人呢，就是说我这个我要上学，我现在没找到男朋友，没找到合适的人，或者是呢，我就是说我，或者是说我现在不想生孩子。当你想生孩子的时候，已经晚了，生不出来了，怎么办？这就是卵子冷冻，可以保存青春期，这是一个非常时髦的一个技术。近时期的这几年之内，新发起的一个技术。我们在 Facebook 的这个地址，我们的也有 Twitter。主讲的内容呢，主要是要讲一下为什么要动卵子，动卵子的方法，如何这个优选卵子冷冻，再一个是性别。说为什么要动卵子？我快30岁了，还没有准备开一个家庭，怎么办？所以说我们要动卵子。说结不结婚，35岁前也要动卵子，为什么？大家看一下这个曲线啊，从这个曲线上是一个年龄段，它是怀孕的一个时间，27岁，卵子质量就开始走下降了。所以说真正的这个怀孕呢，就22岁到27岁以前是最佳的黄金阶段的怀孕期，啊，黄金阶段。所以说过了27岁以后，它的卵子质量就走下坡路了。再看一下，这个是每个月的这个怀孕的时间，大家看，22岁的时候是最高的，那么到了27岁以后，开始这个曲线就开始走下坡路了。那么，这个年龄跟这个女性的年龄的怀孕跟她的非跟她的流产率的关系。大家看这个怀孕率到了40几岁以后，基本就是接近于零了。那它的流产率就是正好是反向的，就开始就回去了。那么女性受孕的时钟呢？大家看一下，刚出生的时候大概有200万个卵子，那么到青春期的时候有40万，那么到了30岁的时候就变成了10万了。那么到0到45岁的时候呢，它就变成5岁的时候呢，它的数目就很少很少了。那么染色体的异常。这染色体的异常呢，27岁的时候呢，女性怀孕呢，她改变开始走下坡路了。那么20岁的时候以后，她的流产率就会在9%。那35岁的时候，她就翻番了，18了。那40岁以后，那就是36了。所以说呢，就是说这个年龄呢，是一个宝。说过去的我们在大陆的时候，就是晚婚晚育，那是一个典型的无知的一种宣传啊。所以说咱就不敢说这个批评这个政策，其实呢，这个知识宣传呢是错误的，为什么要动卵子呢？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年龄呢，就是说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他们的21号三体，31号，大家知道唐氏综合症，那么还有这个18号啊、13号等等这些染色体都是异常的。那么随着年龄，这个卵子的这个非准备性，所有非准备性就是染色体的这个异常也显著的提高。那么这是一个出生缺陷，那么随着年龄的往上涨呢，你看高血压、糖尿病各种各样的一些疾病啊，这个都在往上涨。所以说呢，越早越好，这个怀孕越早越好。当然不怀孕你找不着，刚才我也说了，不怀孕找不着男朋友怎么办？把卵子冻上。那么高产的这个 baby 还有智力问题，大家知道都有智力问题，所以高产出生的婴儿啊，一个是体重问题，还有精神问题和行为方面的问题，这有大量的文章发表。最新的研究表明，大量的妈妈她会明显的降低下一代的 IQ， 她的智力会有一定问题，学习能力和寿命也没有早生的孩子优秀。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想过，一个家庭里假如有6个孩子，最早生的妈妈生的孩子都是最聪明的，就是说老大老二往前面排的都是最聪明的，那到最好咱不说是傻子，就是他学习的能力比较差，就接受问题的能力、接受新东西的能力比较差，就是说这是跟妈妈的卵子的质量有关系，所以说这个呢不能怨妈妈，因为这一个个往下生嘛，他不能一下就生一个，所以说现在到我们这来的时候，他要捐卵，要年轻漂亮的小姑娘来捐赠卵子，他不用他太太的，为什么？他就要下一代保证他的聪明，保证他的高的质量，就如果他太太45岁了，或者50岁了，他用他太太的卵子质量已经很差了。他下一代的那个得这个唐氏综合症的这个几率就非常高，所以他就喜欢要捐卵。那么这是一个好的一个种子，那么这个种子如果卵子这个年龄这个女性的年龄高了以后，它卵子就会老化，线粒体的功能会老化，细胞骨架呀等等 DNA 都会损伤，就是在卵子里边内部的一些结构都会发生了一些显著的一些变化。所以说呢，高龄以后这个卵子本身的这个质量就很差了。
那么这是高龄的这个卵子的各种各样的形态，大家看一下，这种形态呢有这个黑的，有黄的，有这长颗粒的，有长泡的，这是一个正常的人的一个卵子，就正常人排了出来以后，在肉眼能看出来一点点，像针尖那么大的一个点点，这是肉眼，精子是根本看不见的，在肉眼情况下，那么卵子是可以看见的，所以说呢，这个老高龄的这个卵子，它里边的形态啊，质量都是很差的。这是一个为什么这个冷冻卵子，就是说35岁的这个女性，为了保存她的生育能力，她要考虑冻她的卵子。那再一个，她想推迟她自己的这个生育，她要继续学习啊，还有一些遗传和宗教的问题，长期接触有毒有害放射性的一些物质的女性，那么比如说去 IT 的做电脑的这些女性，比如说做指甲的，比如说做这个餐馆的。还有一些卖装修材料的这些女性呢，都是要建议她尽早的去冻卵子，所以说这些女性呢都要尽早的把卵子自己冻上。那么卵子冷冻的这个最佳年龄呢，应该是在24岁到34岁期间，但是呢应该是24岁到27岁是最佳的，但是我说的这讲的是34岁时间她还有怀孕的能力，到30岁以后她的怀孕能力就越来越低了。那么另外的话，它的遗传的缺陷呢，这几率也越来越高，所以说呢，这里我讲到了27岁以后的卵子质量和数目逐渐减少，生育的风险也会逐渐升高，那么35岁以后它的卵巢功能会降低，胎儿的发育也会迟缓，早产的风险也会升高，那么38岁以后的卵巢功能就会急剧下降，所以说呢24岁到30岁时间卵子质量是最佳的时期，所以说是我们叫做钻石的年龄，这时候应该生育或者把卵冻上。如果说你早不生育，把卵冻上，保持叫你的青春期叫保值嘛，青春保值期就保存在那里。你冻50年如新没有问题，我们这当然没有人和人去冻50年了，就是现在来说冻20几年的、10几年的孩子生出来一样的没有问题的，所以保存10几年没有问题。那么你考虑要冻多少卵子？那么30岁的时候，因为我们的怀孕率呢比较高，所以说10几个卵子就可以了。这个30到35岁的时候，16个到20个卵。那么36到38的时候就需要20多个卵了。那么到40岁的时候需要30多个卵，为什么呢？它的成功率越来越低了，它的质量越来越差了。那么所以说呢，越早越好。那么我们怎么冻卵子呢？当然了，去来我们门诊，我们要给他进行做超声检查。那么我们要给他打这个促性腺激素，促性腺激素要长着一些生长卵泡，那么这些卵泡呢，我通过无创性的这个阴道这个穿刺到把这个卵子抽出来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卵子进行冷冻，整个的过程都是一个无创性的一个手术一个过程。那么这是一个正常人的一个卵子，那么这个是在排卵以后，就是说人在正常排卵以后，它有外边有一层细胞，那么这个是把这个细胞去掉，那么这个卵子它有一个集体 polar body， 大家知道这个细胞要分裂嘛，因为它正常染色体妈妈爸爸来染色体把它分裂就分裂成一个单数，那么它受精以后，一个来自于爸爸，一个是来自于妈妈，它变成了一个双数，那么这个时候它必须把这个东西排出去，这里边带有基因的，那么这是一个不成熟的卵子。那么目前这个冷冻卵子有很多很多的载体，就是说我们用什么冻卵，我们不能用手啊，我们也不能用这个刀子剪子，它有一个小的工具，这里边有一个小的工具，一个小小的管，把这个卵呢放在这里边，这是现在市面上有各种各样的管，有的像耳挖一样，有的呢像一个小的这个条状，有的呢像一个很细细的吸管，不是我们喝水的吸管，比那还要细，超细的吸管。那么呢，我们近几年呢，根据这个临床我们的经验呢，我们发明了一个玻璃化载杆，玻璃化冷冻的这个，获得这个美国专利的这个，是我们自己发明的。那么我们的技术呢，是用偶液和水的这种原理，是一种纳米技术。这样呢，偶液和水呢，就是在这个偶液上面的水珠呢，大的时候会变扁，小的时候会变圆。根据这个原理呢，我们发明了这个载体。那么这我们有不同的颜色，况且可以区分开，就是说这个有不同的颜色。这是在市面上各种各样的这个载体，有的是一个带一个环，有的是带一个小孔，那么有的是带一个小扁片，那我们的呢是一个带一个挖的，就是一个挖槽的那种
一种动力结构，它可以把卵子那个有效的包围在一起，这样的话可以有效的保存，有效的冷冻。那么我们的优势在哪里呢？我们优势就是说，我们的优势呢就是说，用我们的这个载体冷冻了以后，它把你看，这是一种载体，这是一种载体，这个呢是我们的载体，它可以有效的保存 DNA 的完整性，就是 DNA 的保存非常好，就是说将来下一代啊，它的出生缺陷就非常非常低。就现在我们对比了四种，那我们是最低的，是最好的，保存是最好的，把 DNA 水平就是在小分子水平是保存是最好的，那下一代出生缺陷的几率就非常非常低。那么这个呢，像大家看一个是超高的，所以说这样的话冻了下来一代以后呢，就是说就比较高了。同时呢，我们就研究了，我们临床上研究呢，就是用我们这个小的工具冻了以后呢，它的流产率很低。所以为什么流产率很低呢？就是因为我们保存的 DNA 非常好，所以说它就不流产。那你如果说 DNA 不好，遗传物质不好的，它就流了，就流掉了，长长就流了。最后，那我们临床叫 chemical pregnancy， 就是生化掉了，汉语。那么我们这个冻卵的这个过程呢，就是这样子的。这整个卵子呢，小小的放在一个液体里边，经过几步以后，几分钟以后，我们把它放在我们的这个小的载体上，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冷冻的小吸管放上去。那么呢，放上以后呢，我们要经过液氮进行冷冻，经放在液氮里边。那液氮呢是196度，负的196度 C， 不是 F， 是超低温。大家我们知道，我们冰箱在家里边也就是-19度、18度，这个是-200度。所以说呢，冻50年没有问题在这里边。那我们这个冷冻的方法呢，就是玻璃化冷冻。什么叫玻璃化冷冻呢？我们这个液体啊，把这个卵放到这个液体里边以后，一下到了液氮里以后，就变成玻璃状一样的结构，就像我们窗户这个玻璃一样，没有冰镜的，不形成冰镜。因为形成冰镜会损害这个卵子，所以是一步呢，就到这个玻璃化这个程序。所以这呢都是这个液氮，那么这就是个卵子冷冻的一个过程。大家看卵子过来以后，我们要把它脱水，首先把里边的水脱出来，脱出来以后它就 shrink， 就变成一个，等水完全脱完了以后呢，它又膨胀掉了，它又开始膨开了。这个膨开了以后呢，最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在这个载杆上进行冷冻。完了，我再讲一下呢卵子的这个优化。怎么卵子优化？就是我们取到了很多很多卵子，这些卵子哪个好哪个不好呢？我想把它好的卵冻上，不好的把它扔掉了。就是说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在这里边取了这么一个小的球，这个叫做集体。那这个集体呢，是跟这个卵子的发育啊，这个后期的胚胎的发育啊，和婴儿的发育是没有关系的。但是呢，它代表了这个卵子的这个遗传物质，因为这个遗传物质是一样的，跟这个卵是等同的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小的东西拿出来以后呢，我们进行基因检查，我们检查出来这个卵是正常的、健康的，我们就把它冻上；不健康的，我们就把它扔掉了。所以说呢，这样就叫做优选冷冻，我们就可以保质，把优选的卵子给冻下来；不优选的，我们给扔掉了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卵子刚才是冷冻，那么解冻呢，就是说我们还是回到了药水，刚才是脱水，我们现在是要把水再进去。就是说这个卵原来刚才那是脱了水了冷冻，那么卵呢一步步的进去，这个时候呢进去过程中它也是这个瘪的，就是它没有水嘛，慢慢的它又膨胀，因为水又进去了，所以说呢最后的结局它又变成了一个正常卵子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就是我们这是一个冷冻的一个装置，我们通过这个一滴一滴的这个小的这个我们的这个药水，这些药水呢最后呢把这个卵子进行复苏。那么这是卵子复苏过程中它的形态结构，慢慢的从这个有脱水的，最后又恢复到一个有水的一种状态。那么这个卵子拿到以后我们怎么办？我们要开始造人了。我们这个卵解冻以后要开始造人了，比如说他找到了一个他的一个丈夫写想结婚，或者是呢有的呢单亲妈妈，他要用捐精来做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用高技术拿一个小小的针，这个针是大概5微米这么小，把这个精子给打进去，给它打到卵里边去。打了卵以后呢，这个胚胎这个卵子就受精了。大家看，这是一个受精的状态，有两个原核，两个眼睛。那么这两个眼睛呢，一个来自于妈妈，一个来自于爸爸。这个打了以后呢，它就开始就卵裂了。那么卵裂成2个细胞、4个细胞、8个细胞，一会儿到囊胚。这个时期呢，我们就开始要移植了。第三天、第五天的时候，我们就放到子宫里边去了。12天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检查怀不怀孕了。这个生命就是这么来的。所以说呢，保心。
保心卵子，完了又重新造人，整个的技术就是这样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有了胚胎，但刚才讲了，我们这个胚胎来了，在八细胞的时候呢，或者是在囊胚的时候有张腔的时候，那么就是在这个时期，在这个时期或这个时期，我们都可以打个孔用激光。刚才呢，蔡医生讲到了，他是 robot 完了在手术机械手进行的。我们呢，现在是在显微镜下，在这里边打一个小孔，在这个，因为它这个胚胎啊，就跟鸡蛋一样，也有壳。那么壳上我要打一个孔，打一个孔，这里边呢要取出一个细胞来，这个呢也要打一个孔，取几个细胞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就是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呢第五天的胚胎，那么这是第三天的胚胎，要打一个孔，这是激光打的孔，我抽出一个球来，我进行染色体的检查。我进行这个 DNA 的检查，这个时候我就知道了男女。我不光知道了男女，我还知道这个胚胎啊是不是健康，包括他家族的遗传病，比如说高血压呀、什么肠癌呀、什么乳腺癌啊，很多这个单基因的病，我都可以把它给它删除掉。那么他的下一代，我就保证没有这个遗传病了，就这样。同时呢，用这种技术，大家知道，就是说配型，就是骨髓细胞的配型。假如说有一个孩子在那里，全世界都找不着任何一个配型，怎么办？所以说这个孩子就等死了，对不对啊？所以这个时候我要再造一个人，再造一个孩子。所以说这个呢，在以色列呢是最，因为他们近亲结婚很严重嘛，很难找到一个配型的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说我要用他第一个孩子的基因做探针，做一个模板，完了以后去筛选这个胚胎，筛选造出一个胚胎呢，跟他一模一样的这一个。这个跟第一个孩子一模一样的基因生出来以后，这个第二孩子就可以救第一个孩子的命了，就是这样。所以说这个技术已经发展到现在，就是非常非常的高科技，就这样。所以说呢，现在呢，我们这项技术呢，不光是选了男女，可以筛选一些单基因病，还可以救人命。所以说这个技术的发展是非常非常快的。同时呢你还可以确定这个男女嘛。就是说刚才我也说了，胚胎百分之百，可以说99.99%，就是可以确定是男女女孩了。就是说我没有移植以前，你想要男想要女，我都可以保证在我们门诊上。就是说有的人他生出三个，有的家庭是三个男孩了，非要个女孩，然后有的是三个女孩了，要个男孩，这样的话我们都可以做到。这都没有问题在技术上。谢谢大家。这个所以说呢，这项技术呢，希望呢多宣传，因为很多女孩子不知道。好嘞，你讲，好，那你说，就是我有个朋友，就是说这个，你做那个胚胎吧，匹配了之后，他就说成功率很低，就是说这个费用是很高的。如果他做了第一次，他失败了，他第二次不是要有同样的费用吗？我就想问这个成功率到底有多高？因为他作为一般的家庭来说，这个费用来说还是很难承受的。如果他失败了。是不是又全部都从头来？怎样才能够降低？是这样的，你要看他的年龄。假如说这个，你说这你这个朋友三十六岁，36岁应该年龄还可以。就是说那、这个他38岁以前嘛，这个怀孕的几率还是比较高的。他咨询了100%，是这样的，因为这项技术呢很难都保证那么第二次100%。那你不能我50%或者那我就是你第二次又要20,000美金。这样的话呢，当然了，我们可以给一个折扣了，就是这样的。第一呢，就是冯医生，他真的是有这个技术，每一个诊所的实验是不一样，所以一定要好好研究。冯医生在国内是8个医学院做博士，所以呢，一定要比较特殊。我们不知道你的朋友是去哪一个诊所，每一个诊所都有他们的特殊。一般来讲，36岁。有50%的机会怀孕，在美国，只要是一两次，应该是会怀孕。不过呢，我们一定要每一个病人要了解情况。不过我们在皇后区，我们都是弄很便宜的，我们的价钱是8000块，比50%，你们那边做的还便宜，是20,000块。我们这边都是很，就是我们要服务。这皇后区的老百姓说我们的价钱弄很低的，就是一次不成功，第二次来还是8000。我们会减价，因为我们知道。还有最重要是说，冯医生真的是会做，这很重要，是实验室怎么样整理这个卵子，整理这个胚胎，给它培养，给它长。
每一个诊所不一样，还有有的很多的诊所，我们不要讲名字，不哥大，连一个博士都没有，他们都是一般的叫做 technician 在做，这个我们觉得不好，一定要有一个博士真的会做的，跟医生一样，你要去看医生，你要看真的医生，不是假的医生。哎，说两个简单的问题。哎，第一个就是刚才，医生您提到这个卵子在 vitrification 里边可以50年都没问题。嗯，那以目前的这个医学条件，我们预计可以最长能够到多少？这是第一个小问题。嗯，第二个，您刚才提到这个卵子的这个数值跟这个年龄成反比，卵子数值的好坏跟年龄成反比。那我一个这个有点小题外的一个问题，就是男人的这精子的这个数值质量，是不是也跟这个年龄成反比？对，你这个问题非常好。那第一个问题呢，就是说这个冷冻多少年？这个到目前来说呢，就是说在卵子在精子方面呢，大概是35年还可以生出孩子来。那么卵子呢，大概是最近呢有15年、20年报道的，就是冻的卵子可以生出孩子来，还没有说冻50年，就是说呢这个生出孩子来，就是没有人说冻50年我再去解冻啊。这个技术对，在技术层面上应该是没有问题，应该是没有问题。这是第一个问题啊。第二个问题呢，这个男人呢，这个品质啊，是随着环境啊，这个工业污染啊，这个还有辐射啊等等这些原因啊，这个男人啊，这个他的标准已经修改了5次了。这个男人的标准现在已经没有标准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这个男人呢，现在就是说，大家预测呢，就是说30年以后可能男人都不孕了，全世界。就为什么呢？就是说从30年代、60年代、80年代、90年代到目前，就是。目前就是说不停地在修改这个每一个版本男的这个标准，那么现在是第5版，第五版叫男的精子叫什么呢？叫 Good Fire Pro。 那原来就是说呢50%的这个活力，那20个密两它的浓度，那它的这个形态呢是30%，那现在都没有了这个标准，为啥呀？再按这个标准都不正常了，所以它叫做 Good Fire 和 Pro。但是男的从遗传角度来说，他是比较这个，他比较 lucky。从遗传角度上，男的从这个30岁一直到80岁，他的这个遗传上的变异只有3%，所以说女性就不得了了。女性大概你看20几岁到40几岁，她的变性大概差不多20%一直到60-70%这么一个差异。但是呢，男性随着年龄的增加，他的精子就是自闭症的这个发育率，也就是遗传性缺陷这个。染色体异常呢也在增加，就是说自闭症的这个生的孩子就自闭症啊，知道吧？自闭症这个 autism 这个自闭症它的几率也是非常高的，就是在高龄的这个男性，大家都经常看到电影啊什么之类的，就是老夫少妻生出漂亮的孩子，这都没有问题的。就是因为这个男人这个精子的大小只有5微米大，肉眼是根本看不见的，他要装了多少个基因呢？3亿个基因在里边，是吧？所以说呢，我们现在任何这个，我开个玩笑，有一次我在那个微博上开个玩笑，微信上就是说，男性的一次这个射精量，他用我们目前的这个网速来输往电脑的输，要输172年才能输完，所以说他的信息量是相当大的。就是但是那个这个精子里边它没有细胞质，它只有一个 DNA， 这个精子脑袋只有一个 DNA 在里边，所以它变异也非常小。卵的呢，不光是有 DNA， 它里边还有细胞质来营养着它，就卵黄、卵白啊，我们讲的像鸡蛋一样。所以这个呢变异就很大，所以说男的这个它的变异就非常小，跟它的稳定性有关系，是这样。但是呢，男的这个精子跟辐射啊、跟有害有物质啊、什么福尔马林啊、建筑材料啊，大家你就知道，以后盖了新房子以后，两个夫妇住到这个房间里面去了，但他都不怀孕，就跟他的精子有关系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哎。多少钱费用？跟我们做一个试管婴儿周期差不多，大概8000块，也是不加药钱，加药以后就差不多10000多块，加上这样每年的储存费了，有一点点了。比如说一个年轻人，他最佳年龄他去冻了卵，对吧？24、25岁，然后到了35、36岁的时候，比如说已经生育了3，但是他又正常结婚，他又想自己，可以自己生育，我说个不太恰当的比喻，
一个冻饺子跟一个新鲜饺子当然是有个年龄的差别，哪一个更好？我是去用那个冻卵还是我自然怀孕去？你可以先试自然怀孕，当然我觉得冻的二十几岁的肯定比你三十岁的好。但是价钱的性价比吧，那个运费用好高。对。对但是你三十几岁，你已经看到了他这个染色体的异常已经很高了。秦博士，那个人工受孕，他那个成功的主要原因是不是由他这个受精的胚胎的那质量来决定？主要的因素是由这个来决定吗？还是你说是人工受精还是体外受精？哦那个人工受孕吧。人工受精是两种，在我们菜系上面跟你讲，那叫做外边我们把精子在外边处理一下，处理一下，直接打到子宫里边去，根本不需要我们这个技术，这叫人工受精。我们这叫做体外受精，所有都在体外进行的。当然了，跟卵子的质量和精子的质量都相关的。如果说两个都不好的话，它的成功率就很低了。那就说它受精卵的那个质量是主要的因素哈。对对，卵子的质量是很重要的。对，那冯医生最重要的是冯医生刚才你给你看。是三十岁以前怀孕是最好，因为这个卵子品质最好，还有流产的机会最低的。嗯，就是这个取卵的过程有没有痛苦和伤害？我们都是要打麻药的，这个不是这个都可以，就是我们局部它都可以，就可以局部麻药就可以就够了，都不需要全麻的。它是类似手术吗？不是，它就是一根针，细细的，从阴道进去。是阴道在超声，穿过阴道壁就把它抽出来。这个整个手术就十几分钟的时间就完了。要取几次呢？那年轻的，你越年轻取的次数越少啊。比如说十二颗卵要取几次？十二个卵要年轻的，我们一颗就一次就够了。一次就可以取了。对。女士先打促排卵药是吧？对对。一次多排。对对。一次排一个，就打了促排卵药，要她一次排很多个。对，是这样的。这个过程还是非常痛苦吗？也不是很痛苦，这分不同的人吧。要说这样的痛苦就痛苦，其实还是一个健美的过程。你打了很多药，抹了这女孩子漂漂亮亮的。嗯。刚刚我一个朋友提到，就是说这个，你刚刚曾经 mention 到，就是一次二十岁可以拿什么十来颗的这个卵子啊。嗯十来颗是分次拿还是一次拿？一次就拿了。一次怎么会有那么多？不是一个月给他药嘛？给他药，给他药，他就都长了。哦。嗯。打激素药。对。嗯。本来他有很多库存嘛，一个月就发展一个嘛，我们就让他跟像赶羊似的，一波都出来了。这品质能好吗？啊？那质量就不好的话，一个月排一次的质量，跟一个月排12次，那12次呢？那个要按照年轻来说没有什么显著差异，当然年龄大了就有问题了。这个我问一个好奇的问题啊，人生来讲的话就我就这个题外话，但是因为我刚刚听你说冷冻的要负200多摄氏度，那人体的话零下十几度就会死亡了。那你现在如果是负200多度的话，你能保证这个卵子的质量能够维持那么好吗？所以我觉得很奇怪。那它的生命的话，应该也是消失了。这个因为我们冻的啊，其实不是你一个生命，它是不呼吸的，它是冻的是一个遗传物质，是不是一个 DNA， 是个小分子，使这个小分子是根本没有水了里边，就像木材似的。就这种情况下，我一下就进去了，就变成玻璃一样的这种结构了。冻的是个遗传物质，不像我们呼吸啊、心跳啊、血液流通啊，这不是这个东西。这我们理解上的生命，我们其实上生命不是就是说的我们要有心跳、有血流，其实真正的生命从 DNA 就开始了。这 DNA 一结合，它就是生命。哎，对，就这个意思。最重要，我来看那个 slide。最重要是冯医生有刚才有给你看了，我们不是吹牛，他是我们真的是有做实验，给你看说这个 DNA 没有，就是还是可以的。那个 slide 在那边。DNA manipulation。啊，这个吗？这个是真的做实验，这个不是吹牛的。有的时候你们都是在问。查网路说哦，这个多卵子不好，因为有的诊所是说要 mini IVF 一两颗，
你要知道他们的目的是要赚钱还是怎么样，他们有时候会自己吹牛，不过没有做实验给你看说他们真的是有这个。我们是拿1200个卵做出来的，没有任何的一个门诊会拿出1000多个卵来做这个研究。我们这个卵呀、啊、是6到8个美金买来的，你要乘一下1200，我们光投这个研究就投好几万块钱了，没有任何的医生会出这个钱去搞这个研究。所以我们为了我们自己病人的安全，我们这个设施啊，当然我们也是 FDA 要去报批 FDA 了，所以我们的 DNA 的保存是最好的。所以 DNA 保存的太好，就是对生命的保存是最好的。目前市场上，当然这个是我比较的是市场上最 popular 的，就说我这个东西是最好最好，都赶不上我们是好，就是这样。他也能以前给他回答，我也可以给他回答。老化，哎，医生。OK， 我们印的这是很好的题目。最重要是我们有经验。譬如说，我们差不多这2-3个月以内有我们有个病人，他是买卵子，就是他买捐的卵子的，他已经在纽约长老皇后医院接生了，他是52岁。他是也是中国人，东方人，他是专门跑这个 marathon， 他体质很好，他接生的时候没有什么问题。当然这个怎么样讲，这个 health 是很重要。比如说假如糖尿病、高血压，其他的病当然是会影响。还有我们知道年龄越大越多问题，不过假如是女生保养得很好，没有糖尿病，没有高血压，没有其他的病，50几岁都没有问题的，都可以怀孕，所以不会影响。最重要是要健康是最重要的。因为我再补充一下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世界上大家知道，几年以前印度是最大的一个代母的市场，那么现在呢，最大代母市场是墨西哥、越南和缅甸。那么现在就是说，他们最大的年龄会到60几岁，就是说子宫本身这个。是咱我们讲这个，我讲的比较土话叫这块地，对吧？这块地到60几岁都没有问题。当然，蔡医生刚才讲了，你本身的身体状况是一个问题。假如说你自己有糖尿病、有高血压，假如怀孕以后，可能这些症状都来了，都加重了，所以说可能不利于你。当然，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越早怀孕越好。就像讲，等到40几岁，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门诊50几岁的，刚就是来捐卵，放在里边怀孕的很多。